出来？我直接无出来的。个人是一个喜欢爱钓鱼的那个钓友，然后同事他有驾有一艘船，然后经常就是他有邀约我出去出海钓鱼。钓鱼的时候就发现整个澎湖那个海域还有一些岛，真的让我真的很喜欢，然后才慢慢有稍微喜欢，是否自己可以拥有一艘船。第一次就是带家人出去，最主要就是希望能够带家人出海散散心。那只是我爸爸是没有办法，还没享清福但每次讲到我爸爸，实际上还是有点难过了。对啊，所以那时候取这艘船的船名。我妈妈可能不晓得，我取这艘船的船名是纪念我爸爸。因为本身我之前是做业务性质，那我工作压力也是很大。那从以前就很喜欢海，一直梦想自己想说有一艘船，然后可以这样子开出去，然后疏解压力这样。你看像这种大海这种感觉，你就是会觉得很放松。所以一开始我刚买船的时候，我都是如果真的是压力很大的时候，就可能开船，然后出去晃一晃看个夕阳这样子，那感觉就真的是非常的棒。它回来就会攻击，这样丢出去。这种船最吸引的地方就是，第一个它的单价就跟一台轿车差不多一样而已，它的单价不高，就大概100出左右。船、拖车还有所有的游艇板和引擎就全部都 OK 了。拉了船，这样台湾这样就是走透透这样去玩。比如说我可能这个月我玩布袋，那下个月我玩高雄，然后再下个月我可能玩垦丁，然后再台东、花莲这样子。我可以随这个季节的变化。甚至我钓鱼，我可以这样全岛这样什么边有油就船拉着，就自己可能可以去玩遍我们这样整个台湾的。